人与老达人和老夫人叫外有村，达人不必等他了，只逃了名叫怒悲茶，只叫怒悲茶。是小奴过来过来叫小奴，众多丫鬟中是不是老爷我对你最好？是老爷对奴婢最好。是不是老爷我对你最亲？是老爷对奴婢最亲。好，足了虚话。小奴，做了虚话，做了这，哎呀，老爷不可。哟，哎呀，你把老爷我当成什么人了？我是看你一字风韵，对不得，想起了十年前一位年轻妇人来了。他是谁？老爷不可以礼待他，夫人下发森严，他若被偷、哦，什么夫人？冯宁是一个东府啊啊府啊府府府啊夫人，我把你这弄死！我妈、哎、夫人贺富丽谁不怕被人家骂，打得你老婆贵媳妇八字开
夫人，夫人啊啊，夫人，夫人，这家法是打那些下人的，怎打得我这朝廷命官来了？是请命官，我来问你，官从何来？自然是母与皇恩。皇上面前，谁人迎接？自然是相国老大人。这不就对了？看来他还是个有良心的。去吧。刚才言道，相妻是面前的一个年轻夫人，你和她什么关系？我们从事的不满啊。夫人，要说起十年前那位年轻的夫人嘛，你和她什么关系？我们之间清白的很呐、啊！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你家吧！夫人，夫人，如果从事将来，这这啊！当年我落地过于鲁寨，有一位年轻夫人，乃是我家祖母。祖母的呀，祖母她少年寡妇，才貌双绝。嗯，就程旭而如？错，是我服侍之前严师口猛，揖风于我。嗯，就屈指不顾？错，你又错了。师母，民以礼义，官盟居心，只是他良知卑家，不通二套，而我连夜卷帐上路，负荆赶抗。你说的都是实情，句句事实。开幕呀，开幕！哎呀，师父，我们愿把此事告与我家爹爹，禀与皇上。他的能驾管金阙，有可回到十年前那位名爹，岂不是一举两得？大人，新科进士陆教求见。夫人回避。好哇！
你我师生之间何须距离，莫聊起花足啊，贤妻不知如何言教。是八人，吾皇御案重批，闻道不讨，我母生就不顾，能使可做见证。满王能是永坐，你水学生苏远。此事该将我如何作答？一个受尽复辜，一个情居夜崩，日后事情泄露，父母其虚，则他其窘。这啊，贤妻。你看我刚刚下朝，家中早无搅扰，身倦体乏，我也累了。此事嘛，概日再议啊，概日再议。是。啊，主子，学生高徒大大了不。我吩咐卢大人，你有所不知，你欺君罔上，打错朱朝。师母何出此言？不是了，不是了，师母直言无妨。卢大人，恕我冒昧，你母是非受戒之人。师母，此话不可乱讲。这遥知真情，会斩了你那母亲，情居夜半，私自点指。情居夜半。杜甫，杜甫，一番恩未报，犯作无一人，备在深容。
你为日咱老爷领钱高威王令，那小子得问人家传命，得问人家传命。夫人，夫人，啊，小官人回来了。怎么，我回来了？回来了。我在哪里？我在哪里？我在哪里？孩儿参见母亲大人。几滴皇上稍微赏赐一管扳指，为何人也简称干回故里？母亲，孩儿我你们下去。儿啊，有什么话快快讲来。欢喜才对，有话不说，须来自我。谢谢。
母亲，恕儿不孝之罪。儿啊，好话歹话，儿尽管说，娘不怪罪于你。十应，十应前日，儿在金殿以上奏明无妄，为母亲敬。怎么，你在金殿之上为母亲敬？是。吾皇主笔御笔，力不甚和。二有幸今夜力不失了，二有年的能是圣容圣大人。莫非是圣容圣先生？正是。母亲，你受起小子能是可为见证。谁知他吞吞吐吐，言语之物。怎么，先生他吞吞吐吐，言语之物？正是。死定能是二花没出门，师母言道说二犯有欺君大罪。何处此言？他说要是正亲回家担蒙母亲为我还来，请举一判私自贬职。
红缎婚，不去。母亲心软，母亲心软。哎呦，哎呀，哎呀，哎呀，我不要下去。请饭，快马不吃饭，五角哪里？五角何在？五角快快！何人在此扰攘闹事啊？奴才不见本官在此。哎呀！原来是差官老爷，不知到此有何贵干呢？快叫奴叫出来！啊，你有事先跟本官我说。奴才，你是个什么官呀？啊，我是个什么官？哎，你听我跟你说，我是金师傅看门的门官，遛马的马官。你说我是什么官？看你尖嘴猴腮，是举止过分，啊，顶多就是个跑腿的官儿。快叫你家主人出来！我家主人乃是新科进士，天子下旨，那你就是新科进士。站开来！哟，正是。那下。嗯。罪罪在言是无情，哪怕他今天的眼鬼门关，我何惧好头露面活的远，要是就是金风起君子一醒来，臭为心，从心迷乱，尽旧情。整个功名叹利禄，海市蜃楼一幻境。
岁数到这能量轻，身容无忌更上人，很想过走一蹦生如龙庭，于四季怎奈我身不心无车能将青盘五角压到天阶好吃法路是只知情意不知情啊。哦，这其意如何呢？这其意嘛，言之白了，是罪妇为情也罢。好呀，也是你宁为夫骨受尽，一般春心难耐，做出这等败坏名节之事，还有何颜面活于世上？大人，哼。沈爱卿万岁，相见严氏当年的姿色定是绝代佳人，虚实虚惊，沈爱卿你可曾动心呐？大人大人动心啊。啊，万岁，故人云论诗不论心，论心故敬五万人。妙哉妙哉，论诗不论心，论心故敬五万人。哈哈哈哈哈哈。严氏，这妻儿呢？万岁请看。断指两根，并无何重。沈爱卿，此事你可知晓啊？万岁，
成此事以炼爷卷章上路，未臣实是不知。阿万岁，去当殿验旨，今帮有家。好，言来。启禀万岁，严副手持短两指，一言封你万岁呀。严世尊有一年之差，但短指之间可算万劫不穿。一生不出一言大德，严氏实为单节可恨。母教为母亲经，实为金教。任大人请你也本实为真可。从小接连金杯矣。哎呀，真不喝酒，一次知天下，何愁天下不知？一次愚蛮的，何愁战无不胜？得一相对，天下大清也。同爱卿平身。刘安对。哎，严氏，两只提金，万劫克封。此你进殿，昭告天下周知，请赐。哎呀，万岁，民妇隐私，不敢受此龙的。哎，严氏，臣舍你为情，也分九额，此你素容，你不敢受，又该怎么说呢？万岁。我不愿两只提剑留小兵，我不愿万劫可封赵马明，我不愿金鞭受恩赐金鞭，我不愿如儿却闻痴笑声，万岁啊，言事不愿收拾今天天下舆论一律盖不得了，回朝，回朝。
湖泊